是一名土生土长的新疆人，新疆是我的家乡。有蓝蓝的天，清澈的湖水，美丽的花，到处是绿树和草地。湖里到处飘着荷叶和花，还有一群群小鱼在湖里游来游去。偶尔我也会带着孙女儿捉小鱼，孙女儿玩得特别开心。这是我爸爸妈妈的家，这是我妈妈，这是我爸爸，爸爸妈妈和蔼可亲。这是我爸爸妈妈的园子，勤劳的爸爸妈妈种的各种各样的花，各种各样的蔬菜、水果。我爸爸妈妈的，反正我们的生活很美，很幸福。我居住的小城虽然不大，这里有和谐美丽的大家，也有幸福快乐的小家，欢迎大家来我的家乡做客。